大家好，我是老魏头。今天快船战胜雷霆，1场顶2场。现在的黑子黑哈登都是没有下限，先看输赢啊，赢了就说哈登的命中率低，躺赢；要不然就说哈登的失误多啊。那么哈登今天呢投了很多接波球，主要是因为战术没有打成，球回到哈登的手中，不得不仓促的出手。球队里面除了塔克、威少啊，哈登是队里第3老的球员，35岁了，这个赛季场均要打34分钟。啊，这个时间跟泡椒跟小卡是一样的，但是这2位年龄比哈登小2到3岁啊，长时间的控球还要发起战术，还要去指挥进攻，是非常的费体力的。那么哈登今天又是打了41分钟，全场最多，但是只有1次失误，我觉得是相当的不错了。手感不佳啊，这个是没有办法，体能受影响。那为何他手感不佳，对面还要包夹他呢？为什么泰伦卢还要一直把他放在球场上？就是因为他是球队的大脑，是指挥官，可以寻找对方防守的漏洞。今天普拉姆利首发啊，5中5得到14分，15挡拆打出来了，都是哈登喂的饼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不是主八值强，而是跟哈登打挡拆的球员强。泡椒也说了。哈登和伦纳德让我得到了节奏啊，他们2个都能吸引对方的包夹，同时会受到很多防守人的重点关注，所以很多时候我只需要面对对手防守第3好的球员，说真的，这样我就可以随心所欲的对付对手了。这是泡椒的原话。那么当事人难道不比你懂球吗？对不对？他也知道哈登的重要性，前几天还说现在最喜欢的战术就是跟哈登打挡拆啊，那样我都是空位的出手机会。泰伦卢也说了，哈登的到来对于球队的帮助非常的大，合着人家主教练跟当事人都不如你们黑子懂球吗？而且在保罗乔治最后暴走那一波流之前，伦纳德、哈登、泡椒这3个超巨都各自打进了1个球，可以说是人人都有发挥的。哈登在那个关键时刻进了一个抛投，也是发挥了自己的作用，所以关键时刻的进攻选择跟体能分配还是有把握的。哈登在场上的作用是远不是命中率可以反映的。这就是教练一直让他在场上的原因，这也是对手一直选择包夹哈登的原因。